各位的心情如何？航哥，开心。哦，惶恐。啊，为什么惶恐？因为他穿的是海巡署的衣服。喂，报告，长官好。真的真的，不是啊，因为惶恐是因为我们这次从那个真的是从无到有。对。那对我们来讲，其实挑战更大。那这一次的内容，我现在不能告诉你们，但是对我们来讲是整个大转变。不能告诉他们我们来干嘛？就是有些事情啊，要保密保密。对，那就是很大的转变。那可以看到我们在中间的努力，然后辛苦的汗水。哦，还有我怕老鼠的那一面。啊，谢谢哆啦 A 康，谢谢哆啦海巡署长官，谢谢，感谢，感谢，感谢。那这是新加入的两位成员，耗子哥跟沙大姐，你们这一次来有什么样特别的感觉吗？或是有没有这种来之前的想象跟来之后想象的？他有很多抱怨呢。好，我们来听一下，讲出来，沙大姐怎么抱怨？真的。因为我本来就是觉得这是一个很欢乐的团队，不用讲这种场面话，我们私底下聊的那个讲出来。对，刚刚在那边聊的，刚刚在那边讲出来，讲出来，没有，就是很开心可以加入，然后大家都和乐融融，好场面，好场面，场面话说，你都跟我抱怨你主管，对啊，对啊，他主管是哪一位？姚元浩啊，没有。就是很欢乐啦，然后因为其实他们因为很熟，所以有时候会一些辩论大会，我看得出来你在语无伦次，来不及，他们已经知道标题要怎么下，都已经知道。没有，不会，还不会，他差点杀死我们呢。但好险遇到了福木，就是我看到浩子，就觉得我好险有他，比你更偷懒的。对，你的主管是谁？真的，主管是谁？就他阿布啊，也很可怕。对，真的什么爆炸都有。有很多惊险的画面。莎莎就跟他主管说：“你这个玻璃的这个不。”你不要在那里，不要再争，一定要粉饰太平。然后结果莎莎她主管就说：“你没有事，你可不可以聊一点你自己的事情啊？你奇怪、啊，因为你在这避重就轻，你是在讲莎姐的事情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因为耗子都会跟我抱怨，其他人很难相处。他抱怨什么？讲出来，刚刚在后台讲的。你抱怨我们呢？他说我不是抱怨你们，他说你们很难相处。我怎么了？”你讲讲看，你说，我们不要互相伤害了，不然他们讲一下好了。但是有一件事情，我可以再讲一下。怎么？你试试看。我觉得哦，这家公司有一点非常违反人体工学的。就是因为你在那边工作到一段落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应该来一点啤酒了。结果这时候店长竟然跳出来说：“我们工作的时候。”谁是店长？你说了什么？你不要破坏，我说呀，这时候有一个店长突然跳出来说不能喝酒。谁啊？怎么这么恶劣啊？对啊。好，鬼鬼所提的就是没有支配，只有帮忙。你可以解释一下为什么写这八个字吗？因为我的员工一直觉得我支配不佳，但其实我真的没有想要支配任何一个人。但是我现在就是想要当一个没有要支配大家的店长，但是我就想要默默帮忙。但我的支配，你是不是你怎么不说话？表情有点不太对。没有，但是因为想说什么，言多必失，我算了。他们可能觉得我真的在叫他们做事，但就是我就是说出口，但是其实我还是自己会去做。你要说出口是骂人哎，啊？可是因为他骂人，也是他就是挑衅我才会骂人。对对对，那相信那个节目当中的这个情感跟火花一定是相当的多的。那么上面有写个横批叫做“气不过三”的公约。就是生气不能超过三什么啊？那你们就自己去决定。三小时吧，三小时可以吗？三小时太短了啦。三天，还是三次？你要多久？你讲。为什么是我讲？不是，他是说生气不能超过三个人哦，不能大家一起，永远只有两个人可以生气。因为这个合约签下去就是这样了，到底在决定？没关系，他们决定，但我气不过三什么？三什么？只要是决定之后，啥？小什么？十三小时，所以确定气不过三小时吗？三分钟啦，三小时太久了，因为三小时我们店都要关门了。等一下啦，你们只营业三个小时。决定之后签不签是一回事吗？没有，一定得签，要签，一定得签啊！没有，其实对我们，对，有人现在还在气了吗？你要气多久？好不好？三个小时好不好？还是三秒就好。其实这段很久了，主持人不行啦，三分钟。你们要赶快决，我也知道很久了，你们要赶快决定、啊。三分钟，真的三分钟就好了。三分钟能决定什么事、啊？因为还是一样，把情绪放在心里啦，不能气太久、哦。他们都没有、哦。
他们都你在气喽？我不是，我放在心里哦。但是表现在脸上还好还好，我是不爱笑不然就三分钟好不好？就三分钟，七不过三，三分钟，三秒又太少，三分钟可以。欧巴。